彩太好了，你这样讲，我真的球赛不敢在你旁边。那天是假的，我还说你是假的。今天呢，我要来做一个香豆腐。香豆腐是什么？就是为你而设计的。香豆腐，它是什么？它其实是一个豆腐嘛，然后我们会把它挖洞，里面放绞肉。然后呢，但是我们要为了来宾来一个不一样的东西。然后我就在想啊，就是林香到底给我什么感觉嘛？因为豆腐其实我当初会这样设定，是因为我觉得你是一个很稚嫩的女孩，在去年的时候，对，在去年的时候，因为也历经了一些事情，她历经了一些事情，我历经了一些事情，可是她也曾经是一个很稚嫩，就是稚嫩，就是像一个纯白的豆腐一样。但是因为你很有料嘛，你知道那个料只塞那么凸吧，再凸成这样，没有这么夸张，所以我那个香豆腐的料大概也会这么凸吧。好啊，谢谢你，对，就是很符合你吧，很符合我。那最后呢，我们会画龙点睛一些东西，大家看到之后就知道，因为我觉得你经过这一年的历练之后，你变得比较。没有吧？你讲的，我才没有嘞，还不到油，但是就是偏了一点有味道了，这样有味道，对，会有一些味道，所以我会在最后呢加上一些特别的东西来表示你在这一年来的成长。好，第一次认识香的时候啊，是在你前男友家。对，没错。不瞒大家说，我们第一次见面是在我前男友的家。对，就是在前男友的家里面。然后我觉得还这个缘分是很奇妙，就是我跟他第一次见面，那时候我是啦啦队，但他还不是。然后他那时候就是外拍跟直播组这样。对。然后那时候我对你印象其实就是一个网美，很网美跟很深色的女孩。很深色，为什么很深色？就是你那时候给人家真的有一种很稚嫩的感觉，就是完全还没有见过世面的那种，但是又很可爱，就很活在自己的世界，浪漫的少女。对，她是浪漫的少女。对。然后没想到我们事隔大概中间过了大概一年吧，我们就变同事了。对，超神奇的缘分。那个时候你跟你前男友在一起的时候，这可以聊吗？可以啊，我 OK 啊，我完全 OK 哦。对啊，我完全 OK 啊。所以如果现在讲到孙生，你真的完全无感，我完全无感，我真的无感。我是属于可以好聚好散型的。哎，那如果我有一个问题，如果有一个电影找你拍，但男主角是孙生，然后你们有吻戏跟床戏，你可以吗？那我可能不行。可是我可能不行，可是片酬很高。片酬七位数，你可以买房咯。然后导演是李安，可是你跟男主角又激烈床戏，你可以吗？可以换男主角吗？不行，他就是导演相中的男主角。哈，根本想搞我吧？换男主角，那培根，那培根 OK， 培根 OK， 就是因为前男友毕竟哇。真的假的？培根耶，那你叫曲艺怎么办？没有，因为培根跟培根在一起的话，跟培根在演戏的话，还是什么话，我会觉得在工作。可是跟前男友，我就会觉得，你就会怪尴尬，产生就毕竟有过一段情，对啊，就会有点怪怪的。可能好吧，有那个机会再说。哎，那讲希望有这个机会。哦，希望有这个机会是不是？对啊，有这机会我搞不好，请那个各大导演，好想看哦。可是我跟他演床戏嘛。然后我们把它搅碎之后呢，这边刚我切的蒜末嘛，把它加进来。你喜欢吃什么调味料？我喜欢蒜。你喜欢蒜哦？对，我喜欢蒜。我也超爱，但 我喜欢蒜葱类型。我怕你不爱，我就没有敢加很多。没有，我超喜欢的。嘴巴臭也可以，对不对？可以，我可以直接生吃。那你吃香肠会加吃咬生蒜头？会，我也是这样咬一口，然后这样，超爽。对啊，哈，我们会不会形象破灭？他们会不会觉得我们都不吃蒜，我们只吃一些软糖之类的？我们早就不走那路线了。我只吃软糖。为什么是软糖？就是比较少女啊，他们可能心目中棒棒糖。对啊，对。棒棒糖，你不是很喜欢那个？它叫什么名字？那一根棒状物。魔法棒。你很喜欢棒棒物？美少女战士的魔法棒。对，说到这个，为什么啊？我不知道，我就很，我而且你还你看你爱到你把它刺在身上，我很中二，我很喜欢那种看得出来，我很喜欢那种美少女变身的感觉。然后我以前小时候都会觉得我要当谁谁谁，我要当谁谁谁，就是有点
那我以前是浪漫主义派的。不是不是，小时候都会这样，就是小时候追一部卡通的时候，我都会选一个角色，然后就觉得自己是那个角色，然后我就逼我朋友都选，然后就是对。对不对？然后不可以抢到同一个，对，不然会吵架。会吵架。我以前跟我姐他们就是这样，我也是跟我妹一样。可是我不至于会爱到想要把它像这样刺在身上，因为我就是觉得很漂亮啊。可是你看你那个刺青啊，你再想想你60岁的时候怎么办？我六十岁我也会跟大家说我是个美少女。天哪，美魔女啦！对，美魔女，很猛、欸。而且它刺在这个位置有一个特别的意义，就是你知道，它手举起来的时候很像你在。拿着美少女的样子，有感觉吗？然后她平常就是你走路的时候，她是不会露出来的。这个位置很精挑细选，很巧妙。最近之前鬼灭很红的时候，我真的一定要到哪里我都要说弄米字弄口 Q， 已经弄好了啊！就是你知道，很中二，我很活在我自己的世界。你会在捷运上，然后突然说不会再弄口 Q， 不会到捷运，然后把身边所有人都这样拨开，这样吗？不至于要这样，可是如果有人要拍影片的话，我可能就会做给他看了。不能支持你，但是也一定会有一些人为了讨厌而讨厌。但其实根本就是很多是无中生有的事情，比如说整形，就是大家都说你的那一派酸民都说你的奶是假的。对。对啊，啊真的是假的。不是啊，是真的啊，是真的，就是真的真的不行，我还可以，你知道吗？我很认真考虑说，要不要去拍个 X 光片证明一下。X 光片为什么可以证明？因为我记得有一个人之前也是一直被酸民说他隆乳死不承认，然后他就去拍一个 X 光片证明。哦，里面没有异物这样？对对对对对，好像是拍得出来的吧，我也不知道。小知识时间，你们知道女生的妮妮呢是可以长到25岁到28岁的哟。所以到28岁还会持续发育是不是？就是听说25岁是一个界限，但是如果你25岁到28岁这段期间勉强啦。反正就是正常的发育其实是可以长到25岁，然后我们就女生会很想变大，就会自动延长说到28。对啊，所以我还在长内内的范围内啊。对，所以我可能明年看到你又不是这样。对啊，我现在才24岁。他才24岁，你知道他还有？我还有。哇塞，如果算我们严格算28的话，我还有4年可以长内内。啊，可以不要吗？我以前觉得先不要好了。你这样长，我真的球赛不敢在你旁边嘞。大家都说拍照，我不要在林翔旁边。哎，我真的不想在林翔旁边。太晃。你们知道那个晃奇晃无比耶，那个晃度是你真的会这种就是那样吗？我已经穿运动，这样子看你，我已经穿运动内衣了，我真的已经穿运动内衣了。而且我记得我们有一次中场舞穿那个跳 disco 那个，然后因为那一件是挖背背心，那没办法穿内衣，我们就会在里面缝垫子，然后只缝垫子，因为那个构造就是你不管穿什么内衣，它都会露出来，对，然后背后又是空的。这个小孩呢，他真的身材太好了。后来我们就是看到拍限动，然后你跟我不同，别人是其他女孩在看限动，你的内内是假的。你想这么就这样出来了？没有那么夸张，真的没这么夸张。我看到了，没有，真的没那么夸张。真的有，真的没这么夸张。你跳起来就是那个晃动都是这样。那能怎么办？好看啊，好看，好看，就这样吧。我很抱歉，造福各位男性粉丝的福利。但我们是真的可以帮香证实他的是真的，没关系啊，我已经演。我觉得就你也不在乎，我其实也不在乎。可是我觉得你还是会在乎。我在乎的点是他们说我很做作，死不承认，很做作什么的。做作？他们都说我很做作。哪里做作啊？我不知道。他们现在有一派人都说林香超做作，给我下去。那你们有种就出来下面讲明，就是做作的部分，哪一点，哪一怕，比如说你的眨眼，比如你的笑。不对啊，可是我觉得这样也很矛盾，就是你知道会觉得你做作的人，就算你今天什么事都没有做，他也会觉得你很做作。对啊，他很做作。